最近几年的中国汽车市场，新能源车高速增长是主旋律。不过信不信由你，如果我们真的去翻看两三年前的销量数据，轿车市场是由两款燃油车牢牢霸榜。朗逸、轩逸这两个名字圆了很多人的轿车梦。那今天朗逸家族的最新产品朗逸新锐来到了现场，我们也安排上了对应价位的轩逸经典，看看这两款燃油车销量王家族里面的入门车型，在新能源车大行其道的今天，还能给到我们满意的表现吗？不过我觉得这两辆车的购车群体关注的重点应该不会是科技化、智能化之类的，他们更加在意经济性和可靠性，所以今天第一件事测油耗。我们的路线首先在深圳市区行驶30公里左右，再加上70公里的高速路段，两种路况开始之前会清零仪表盘记录表显油耗，而最终的综合油耗会是满油出发回到同一个加油站加满再计算。既然考察的是油耗，那我们就从主打省油标签的日系车开始吧。轩逸家族一直以来使用的 HR16 发动机算是老将中的老将了，征战中国市场将近20年。不过需要注意的是，你们买到的轩逸经典使用的会是第二代的 HR16 发动机，而非最新款轩逸上的第三代机型。不过它的油耗表现还是值得肯定的。那今天我们选的路线前面一大部分都是红绿灯非常多的路段，所以整个平均时速现在刚刚好过了20而已，算是非常拥堵的路况。那目前轩逸经典的表显油耗是 7.2 升百公里，相当出色这个成绩。令人想不到的是，朗逸新锐在这段路的表显油耗同样低至百公里 7.1 升，甚至比轩逸经典还要低。当然表显油耗可能有一定的误差，但足以证明朗逸新锐在同样的城市低速工况下和轩逸经典处于差不多的油耗水平。那前面城市部分我们比完之后，大家应该也知道了，这台朗逸新锐前面的 EA211 发动机并不弱，大众的 EA211 发动机甚至比日产的 HR16 名声更加响亮，毕竟当年是有过黄金动力组合的称号。不过像朗逸新锐用的是 1.5 自然吸气的版本，也算是目前 EA211 最新的序列了。那来到高速公路之后，其实能看到整个的油耗表现是比市区里面要降了一大截。像现在我们110公里的车速巡航，转速只有2000转出头，然后平均油耗已经降到了 4.8 升。搭载了 6AT 变速箱的朗逸新锐，其实在这种工况下表现的效率会比轩逸经典更高一些。轩逸经典的高速油耗表现同样很接近，表显数据为百公里 4.9 升。看来这两款小排量自然吸气发动机的动力总成已经被厂家研究的彻彻底底、明明白白了。那我们今天100多公里的油耗测试算是结束了。最终两辆车在加油站都加进了五点几升的92号汽油，其实如果只是加满跳枪也是会有误差的。不过无论是表显油耗还是实际加注的燃油量，都证明了两辆车的油耗是非常接近的，都可以打上省油的标签。那接下来的环节我们看看两辆通常作为日常代步使用的紧凑型轿车在城市道路里的驾乘表现如何。那在绝对动力表现上，其实两辆车说实话是在同一个水平的，就那么100多马力，想快也快不到哪里去。不过如果你真的想在城市里稍微激烈点驾驶的话，让朗逸新锐给到的感觉会更好一些，毕竟它的变速箱是 6AT， 而且有 S 档，甚至你可以切到手动加减档模式去控制自己的档位，开着会更带感一些。更新到 MQB 平台之后，这辆朗逸新锐作为大众品牌旗下目前最入门的三厢轿车，它的行驶质感其实是拉近了和更高级别车型的差距。
不论是说动力系统的匹配还是说转向感受，都要比后面的轩逸经典稍微有质感一些。那两辆车在底盘部分的差别还是比较突出的，这辆朗逸星越开着明显就是 MQB 平台的味道，整个底盘响应更加紧凑，转向也更加极致。虽然说避震器对路面细小的颠簸可能反馈的会比较多，但是相信年轻消费者会更加喜欢这种开起来稍微有点运动感更加敏捷的底盘设定。更换到新平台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它的电气化和智能化也能跟上时代，像这次朗逸星越全系就标配了 AEB 系统，高配车型还有车道保持辅助，这是使用老平台的轩逸经典做不到的。除了主动安全配置提升之外，这次朗逸星越全系标配六气囊，使用 92% 的高强度钢等等，这些被动安全配置也是有所提升，对于家庭用户来说他们还是挺看重这些点的。相比换了新平台的朗逸星越，这辆轩逸经典更像是万年不变的配方。拉下这个直排式的挡把瞬间仿佛让我回到了10年前，2012年第二代轩逸刚刚上市的时候，那整套动力系统的感觉就非常平顺，当然这也是 CVT 变速箱的本职工作，就算深踩一点油门感觉也不是很强烈，平淡如水吧。底盘部分就不用多说了，轩逸这个车型从第一代开始就和舒适紧紧结合在了一起，不过用现在的标准来看，它的底盘调教其实有一些过于偏软，在经过大坑大坎的时候车身晃动还是比较明显，加上转向手感又比较模糊，所以整辆车开起来感觉就是晃晃悠悠之中挺舒服的。那我们现在就停下来看看朗逸星越在静态部分的升级和变化。首先是全新的家族设计语言，看起来年轻化程度很高，属于一眼看上去非常帅的类型。那我们把它停到轩逸经典旁边之后，就更加容易发现哪辆车是新出的车型。而且这辆轩逸经典已经是高配车型，但它全车的灯光都是卤素光源，而朗逸星越全系标配 LED 的大灯和日行灯，高配的星越版还有 LED 的雾灯。朗逸星越的车内同样是最新的大众家族化设计，如果不是熟悉的朋友其实很难分清到底是哪一款。新的方向盘、新的挡把，设计感用起来感觉都挺不错。那除了设计更加年轻化之外，朗逸星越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配置，就是它的车机原厂支持无线 CarPlay， 这个功能对于年轻消费者来说还是比较看重的。我的身高1.78米，现在前排调至正常驾驶坐姿之后，朗逸星越的后排腿部空间刚好两拳，头部的话一指到两指的样子。不过它的后排没有提供出风口，而且也没有扶手，对后排的乘客就稍微欠缺了一点。虽然坐进车里感觉和10年前没有太大的变化，不过对比之下轩逸经典还是有一点值得点赞的，就是它使用了比较多的软质材料，在可以碰到的地方触感还是要稍微比朗逸星越要好一点。那来到后排，轩逸经典的腿部空间是两拳多一点，头部的话差不多一指的样子吧。比朗逸要好的地方是它有后排的空调出风口，乘客的舒适感会高一些。最后我们再聊聊性价比，其实轩逸经典很早就有了20000块钱左右的优惠幅度，而朗逸星越在进入2023年8月后，官方同样给出了直降20000的优惠，所以两辆车实际落地价格非常接近。不过经过几天的实际体验之后，朗逸星越上增加的那些配置其实在日常开起来会更加顺手一些，而在驾控方面两辆车都挺省油，不过使用 MQB 平台的朗逸星越质感会好一点，所以如果你不是非常保守的用户，我会更加推荐这一辆配置跟得上时代的朗逸星越。如果是23线城市没有限牌政策的消费者，一辆保养成本不高也不会有续航焦虑的燃油车，其实更能满足长短途等全面出行的需求。而且合资厂商在中国品牌的压力下同样给出了巨大的优惠幅度，相信这辆朗逸星越很快就能为家族的销量添砖加瓦了。